我要定你了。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你偷看我干嘛？我没有啊。你要看的就大大方方的看，我喜欢你看我。这可是终身大事，而且我们才第一次见面，我觉得你需要慢慢考虑一下，想清楚。哦，你让我多想想啊。好，那我再想一想。我想好了，我跟定你了。告诉你啊，做我的女人没有什么好下场的。你之前还有其他女人？与其嫁给那样的人，嫁给你是我最好的选择。你怎么忍心毁了这么可爱善良女孩子的幸福呢？我已经认定你了，如果你拒绝我的话，你就是王八蛋。